阳光大，父母恩，大君子量大，小人气大，口说好话心。一正言法师静思语录：太阳光大，父母恩，大君子量大，小人气大，口说好话心想好，以身行好事，原谅别人就是善待自己。成功是优点的发挥，失败是缺点的累积。不要小看自己，因为人有无限的可能。手心向下是助人，手心向上是求人。助人快乐，求人痛苦。多做多得，少做多失，甘愿做欢喜受。心中常存善解、包容、感思、知足、祈福。做该做的事是智慧，做不该做的事是愚。脾气嘴巴不好，心地再好也不能算是好人。知识要用心体会，才能变成自己的智慧。爱不是要求对方，而是要由自身的付出。我们最大的敌人不是别人，可能是自己。要比谁更受谁，不要比谁更怕谁。